大家介绍是收纳控必列的磁铁收纳工具篇。好，我要分4个产品来做介绍。进他们家所推出的超强磁铁垫，这个之前有介绍过，它可以吸像这种35 mini 的那种超强扳手，就可以去做洗衣柱，或是像这种铁锤。再来的话是 VIA 他们家之前还蛮受欢迎的磁铁吸管，它的形状弧度刚好可以去吸这种气瓶啊、瓶罐，都可以去做收纳。那再来是他们家的197之3系列的，就是那种小零件啊，都可以去进行收纳，像是我们的起子头，可以轻轻松松就可以吸，就是我们的套头，或者这种超强的磁铁条，像这种扳手、钳子、强力钳，都可以轻轻松松很方便，就直接水果一丢就可以吸住。今天介绍就到这边啊，有兴趣的话可以来丁香 Tokyo 看看我们实体的工具怎么去做使用。另外，我们的网购满500就免运的活动还持续热销中。那我们今天介绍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See you，拜拜。